soldiers. You will always be proud of United States. God bless you. Go back home, boys.小伙子们，你们的身体留在了这片土地，这里的人民会世世代代铭记你们，缅怀你们。 我相信我乃三个优秀的士兵，不愿意接受你的致敬。罗宾，难道不好理解吗？既然你能将你们中国的两个女医生解救回来，为什么不能帮一帮我的士兵？难道就因为赵哥曾经击败过你，你就怀恨在心，你就看着他们死去，到最后？ 连尸体都不能得到安葬，罗宾。没有人愿意看到自己的战友死去。我实话告诉你，就在现在，我特战队两个队员还躺在床上，生死未卜。这一切的一切，罪魁祸首是日本人。你没有任何理由怪罪洪子杰，知道吗？对你们特战队。 所遭遇的不幸，我表示非常的同情。可我恰恰想问，为什么别人死的死，伤的伤，可偏偏只有洪子杰一个人毫发无损的回来了？你怎么解释？罗宾，洪子杰他根本就不配成为特战队的队长。罗宾。 简直是疯狗乱咬人！他罗宾简直就是是非不分。你别往心里去，你的功绩、你的表现，不是他一个外人能够随便点评的。罗宾说的是对的，特战队帮了他美军多少次，他心里没数。再说了，这次护送水温监测的任务，本来就是罗宾为了逞强非要争的，道格的死。 他罗宾要负主要责任，跟你没有任何关系。我确实不配当特战队队长。你说什么？我向您正式提出申请，请求辞去特战队队长的职务。我知道，祁连城负伤。 上官与罗大成昏迷不醒，你心里难受。但我要告诉你，这就是战争。我们要直面战争的残酷，不能因为一次挫折，就心灰意冷、萎靡不振。师长，我没有心灰意冷，相反，我更加的坚定，知道我应该做什么。 只是我不希望我的战友、我的兄弟无谓的牺牲。即便是在战争面前，没有什么比活着更重要。仗要打，人要活。队长需要有头脑的人来干，而我会全力以赴的配合他。要打胜仗，不是像我这样冲动。
对于这次失误，我应该承担全部责任。如果这件事情非要有人出来承担责任，那也应该是我。如果不是我承认这个错误，我过不去这道坎儿。我的错，应该我来承担。但是，特战队还要存在，过不去也得过。我们现在和鬼子的僵持状态，已经越来越炽烈，越来越被动。 说不定哪一天，鬼子就露出了獠牙。你有跟自己较劲的功夫，倒不如替我多想想，如何防范鬼子的反扑。我是认真的，请你考虑我的请求。没功夫。 上官，上官，咳嗽了。胡医生，胡医生，上官醒了。醒了。嗯，齐大哥，你怎么来了？啊，胡医生特意嘱咐，要配合你们治疗。啊，黄药子。 那你等一下，齐大哥，早上你不是刚才换过吗？啊，对，早上换了，我觉得效果不错，所以我打算每天来多换几次，这样好的快点。这是什么道理啊？药又不是米饭，一天要吃好几次。重病虚猛药，反正我觉得效果不错。嗯，来吧。 找什么呢？你要拿什么？我帮你拿。啊，我找水呢。水啊。哎呀，我又不是太渴了。不行，胡医生说了，你得多喝水。来，喝完。哎。 嗯嗯，好了，多喝点。不喝了。饿吗？你把我橘子吧。啊，我不渴。冯护士，你没事就回去歇着吧，别老盯着我。那怎么行啊？陪着你啊，照顾你是我的工作。哎，你们这儿有没有男护士啊？男护士。 倒还真没有，不过啊，我们医院有男医生，但是他们都已经下班了。没事，你要拿什么呀，要做什么，你跟我说就行了。哎，门口那站岗的，你给我叫一个进来，我找他有点事儿。上官啊，你是在找这个吧？我，来，我帮你。不用，我自己来，自己来。别动。 不行，等会儿，等会儿。哎，方护士，那这样不好吧？哎，等会儿。害羞个什么劲儿啊！我都照顾了多少病人了，我。再说了，你以为你昏迷的时候谁照顾你？谁帮你解决的？好了好了好了。你要呗。你就这么看着我呀？ 这样行了吧？哎呦，不行，尿不出来。别废话，赶紧尿，尿完我还得收拾呢。哎呀，你出去吧。不行，你尿完我还得拿下来。
对不起啊，要不是为了救我，你也不会受这么重的伤。这跟你有什么关系？是鬼子打的。以后，你的药都由我来帮你换吧，这样我就能经常看到你了。看我？啊，我。 经常看到你，我才能知道你的伤好的怎么样啊。行了，反正能让我快点拿枪，谁换药都一样。你为什么要这么着急拿枪啊？特战队这一仗吃了大亏，我得打回去。特战队又有新任务？不是，是我自己的事儿。齐大哥。 有事儿，你多注意休息。谢谢。疼了是吗？还行。 孙猴子被太上老君的炼丹炉炼过以后，就炼成了火眼金睛。你说我这以后会不会钢筋铁骨、刀枪不入啊？还贫嘴！你都昏睡了四天四夜了，吓死人了。自从进了特战队啊，我就没睡过这么长时间的觉，太舒服了。我真怕你一直醒不过来。不会。 我跟你说，在我梦里啊，一直有一个声音在提醒我：“上官呐，你可得快点起来，你可是特战队的核心，你可不能一直在病床上，听见没？你得快点好起来啊！”你怎么了？ 我是心疼你，别乱摸，会感染的。我是不是毁容了？没有。有镜子吗？ 洪队长特意交代过，把屋子里所有的镜子都收起来。还是我老大了解我，但是他现在一定比我还疼。是，我能感觉到，你受伤，洪队长非常的伤心。我说的不是我的伤。 我说的是我们这次特战队遭受的打击，将会是我们每一个人心里的一道伤痕。我觉得你好像变了个人似的。脸上的伤可以把镜子藏起来，自欺欺人。可心里的伤痕，是迟早有一天要面对。 既然是这样，早点总比晚点好。还行，没那么丑。不丑，这道伤疤更像是一枚勋章，它让你看起来比以前更成熟、更帅气了。
谢谢你的安慰。这不是安慰，你和特战队为了国家出生入死、浴血奋战，你们是国家的骄傲，你们是民族的英雄。能照顾你，我觉得非常的光荣。师长，师长，这丫头说的不错。你是我们国家的英雄，更是育儿师的骄傲。谢谢师长。冯威，你能这么细心照顾我们的英雄，也是个有功之人呐。师长，照顾和护理我的病患是我的本职工作。我指的不完全是工作。你看，这小伙子将来很可能会破相，要是讨不着老婆，我就把他交给你了。我去拿药。哎，他这是怎么了？这谁知道？姑娘的心思比鬼子的作战计划还难猜。老何，你说是吗？啊，我也觉得这谈恋爱比打仗非常要紧的。师长，现在谈恋爱哪敢想啊？该想的时候还得想，好好养伤，这是命令。是。一宿没睡啊？我也没睡好，我这一晚上都在想，咱们这回上了申锦绣这个王八蛋的当，这事儿不能就这么完了，得找个机会打回去，好好教训教训他。伤好了？啊，好的差不多了。嗯，那就好。我相信上官和老罗很快就能好起来。对，咱们特战队得重整旗鼓，得想个办法打回去。小杰，如果有一天你当上特战队的队长，可不能犯跟我同样的错误啊！你放心，我要当，我当什么队长？你干嘛去？我哪儿都不去，依然跟你们并肩作战。不对，你得把话说清楚。这次回来我就发现你有问题。你说实话，你到底是怎么想的？不是这一次打输了就怕了吧？在战场上我什么都不怕。可你们不仅是我的战友，还是我的兄弟。我害怕像失去小白一样失去我的兄弟们。小七，我是认真的。你比我更适合当这个队长。这次任务没有问题，如果不是你，我们谁也回不来。如果你真这么想，你去问老罗，你去问上官，你看他们答不答应。最近洪队长来开安眠药了吗？还没来，按上次的剂量算，应该快来了。嗯，等他下次来的时候，你把这个，开给他。安慰剂？嗯。胡医生，这不符合失眠患者的治疗原则吧？洪队长的失眠本来就是在战场上的高压环境下造成的，这是心病，而且长期服用安眠药的话会产生依赖的。把这个安慰剂替换成安眠药开给他。行，好，拜托你了。嗯。
再拿50颗子弹。是。你长大了，拿着这颗五角星，就知道爸爸在哪里了。鹏鹏。你爸爸不会回来了。我接触了叔叔，爸爸有没有给我留什么话？你爸爸想让我告诉你，他选择了一条非常艰辛却充满希望的路。他选择这条路会让这个国家的每一个人都平等幸福。坚强，你怎么来了？过来看看你。顺便给你带了一点苹果、香蕉，这些都是有助于睡眠的，睡前吃一点会不错的。你刚才在睡觉吗？啊。平常这个时候你应该都会在训练场的，现在大白天的睡觉啊。不用吃安眠药了。不吃了，以后都不吃了。真的？太好了，这对于你来说是一件好事儿，恭喜你。你这些衣服，好久没洗了吧？没事，我来吧。不，给我就行了。这个地方太潮湿了，要勤洗勤换。这衣服我自己能洗。现在不是有我了吗？以后脱下来都给我拿过去。你要辞掉特战队队长的职务？对。因为老罗和上官受伤了，特战队需要更有能力的人来当这个队长。洪子杰，你现在是怎么了？我当年认识的那个洪子杰，他去哪儿了？当年那个意气风发、越挫越勇的洪子杰在哪儿？我刚来这儿的时候，看到的那个无畏艰险、什么都敢担当的洪子杰又在哪儿？现在呢？因为一点点小小的挫折，意志就消沉了，就丧失锐气了。这不是一点点的挫折，这几乎是个灾难。如果不承担这个责任，我没法原谅自己。可是战争的责任不需要你去承担，战争本身就是一场灾难。每一个军人穿上军装上战场的时候，生和死就已经是战场上的宿命了。退一万步说，你觉得卸任掉特战队队长的职务，你就可以逃避心中的自责吗？这真的是你想要的吗？我其实可以帮你撕掉它，
但是我更希望你自己撕掉它，因为你撕掉它的同时，也可以把自己心里的那份自责一起撕掉。我知道这场失败让你丢掉了很多东西，你的勇气，你的荣誉感，还有你的兄弟们。可是你必须把他们都给找回来，你要重新当上特战队队长，这才是你唯一可以原谅自己的办法。大哥，你的伤怎么样了？胡医生在吗？嗯，他在呢。啊，这一趟可真不容易。最近忙什么呢？他最近经常去看洪大哥。是这样的，洪大哥最近经常失眠，好像很严重。因为这次任务，他的压力可能更大了，所以蕊蕊姐要经常去看他。失眠，睡不着觉，病够重的。齐大哥，你最近伤还没痊愈，可能不方便。你把脏衣服都留下来，我每隔两天过来帮你洗一次。用不着，我的事儿不用别人管。伤口的愈合情况非常好。可以说已经完全康复了。这么快？是啊，因为你身体素质好，所以恢复的也比较快。恭喜你，以后可以重新拿起枪了。谢谢。哎，等一下。有事吗？啊，没什么。大家都很关心这次特战队的情况，我去看了洪队长，我觉得他状态不是特别好，所以我在想，你作为朋友，可不可以帮帮忙？不能。我就不明白了，特战队有什么好关心的？特战队就不能输了吗？特战队就不是人了吗？我没有那个意思。你的伤好了，应该高兴才对。胡医生，你忘了吧？隔壁病床上还躺着老罗和上官呢。洪子杰他作为队长，不思进取，天天跟你腻在一起。你倒是高兴了，可我不高兴。齐连成，我关心我的每一个病人，不管他是不是洪子杰。我希望你不要把个人情感带到工作里来。这是我该跟你说的。如果是因为这次任务失利，你有这样的个人情绪，我原谅你。但如果是因为我，那我们就在这儿把话给说清楚，以免你的个人情绪影响到下一次任务。哦，是这么回事。你是担心我跟洪子杰出任务的时候，我会因为你把气撒在洪子杰的身上，给他带来危险，是吧，胡医生？齐连成，我真是看错你了。知道错就不晚，知道错至少有机会改正。本来嘛，当兵的生活枯燥，想着找一个漂亮女医生来消磨消磨时间。可是现在本少爷没这个兴趣了。再见，胡医生。齐大哥，你伤才刚好，怎么能做剧烈运动啊？快起来！
没事，已经好了。好了也不行，你得注意多保养。我没那么娇气。这不是娇气，蕊姐说过，人要相信医学。那我昨天上山给你采的草药，你把它捣碎了，熬成药汤喝。我们族里的猎户都是这样的，可以强身健体。你还有事儿吗？你要没事的话，我该走了。你不高兴了？我高不高兴跟你没有关系。怎么没关系？你是为了我才受了这么严重的伤。我知道，你是因为蕊蕊姐去关心洪大哥了，你才不高兴的。没关系啊，你有什么话你可以告诉我，我去替你跟蕊蕊姐讲啊。咱们不是攻守同盟吗？攻守同盟没了，从现在开始消失了，解散了，没了。我也不希望再听到胡蕊和洪子杰的名字，尤其是这六个字放在一起。还有，我是一名军人，战场上受伤是很正常的事，我不需要有人对我特别的关心。希娜，你听好，那天即使不是你，换成另外任何一个人，我一样会救。怎么样？比老罗的还差那么一点。那也没见你少吃。你要觉着我做的不好啊，等老罗醒了，让他给你做。别呀！哎，哎，老大。还是你对我好啊！嗯，哎，你是不知道，那个冯威啊，比宪兵队还厉害，这不让吃，那个不让吃，我这舌头都快失去味觉了。嗯，这医院有医院的规矩，你小子别不知好歹，你呀，交上桃花运了。老大，你在我心目中可一直都是高大正直的形象。你可不能参与这谣言的传播。我跟人家冯护士，那是纯洁的医患关系，清清白白着呢。不过，我可是听说了一些关于你的事儿啊，我这憋在心里实在是难受啊。别，别憋着，整个基地送你耳朵最长，说。老大，咱俩不是外人，你跟我说说，你跟人家胡医生到底进展到什么阶段了？进展什么？你这就不好了吧？啊，人家胡医生已经明确跟你表态是恋人关系，现在全医院都知道了。是你最好的兄弟，你就跟我打马虎眼。全医院都知道。老罗还不知道，其他人都知道了。连你也信？老大，我可是听说人家胡医生连你内衣都洗了。你说这不是恋人关系，难道是纯洁的医患关系啊？冯队长在呢。哎，冯护士，哎，我得谢谢你啊，把这小子照顾得这么好。洪队长客气了，这都是我应该做的。啊，对了，他要是平时话太多啊，把他嘴给缝上，话说多了对伤口愈合没什么好处啊。没问题。啊，对了，上官，内衣我都给你洗好了，嗯，我就先给你放这儿啊，你抽空换一下，换下来的我再拿回去洗。那我就先走了。
洪队长，那我走了。哎。医患关系。哎，老大，你头上那疤怎么还没好呀？闭嘴！比老罗做的好吃，真的。眼光里始终闪烁你的身影，是你把我灵魂唤醒，在一起患难与共，肝胆相印，用生命眷顾生命，用真情互动真情，风雨中我们顶天立地，笑看谁是